小姑娘说这台笔记本今天用着用着发出很奇怪的响声，吓得她都不敢用了，她以为要爆炸了。听这个声音的话，应该是风扇的问题。先把电脑关机，然后拆开笔记本后盖，看一下风扇到底是什么情况。拆开之后一看，还是头一次碰到这样的问题。这个风扇里面缠了几根头发，所以造成的这个风扇不能正常的旋转。然后我就尝试看能不能把这个头发给它拉出来。结果无论怎么弄，这个头发始终拉不出来，然后还拉断了一截。再将笔记本开机，看一下风扇是否恢复了正常的旋转。可能风扇使用时间长了，本身就有点问题，噪音也非常大。风扇时不时还是会发出这样卡住的声音。像这种情况，只能把整个散热器拆下来，看一下能不能把风扇单独拆下来，清理一下里面的头发丝。结果拆下来之后，发现这个风扇是那种一次性固定在上面的，并没有螺丝去固定，所以也没办法拆下来。头发丝是卷在这个缝隙里面轴承中间，由于这个缝隙太窄，风扇又拆不下来，所以没办法清理中间的头发丝。像这种情况，只能把这个风扇给换掉，要么换这单独的小风扇，要么把整个散热器换掉。最后为了简单方便，直接换一整个散热器。在网上淘了一个新的散热器，新的散热器上面有散热硅脂，直接可以装上去。这台笔记本安装这个散热器非常简单，直接放上去，把4个螺丝拧上，再插上风扇线就可以了。散热器换好之后，再开机看一下。换了散热器之后，已经恢复正常，问题已经解决。头发丝是从后面的孔里面吸进去的，该注意什么，大家应该知道了吧？